来到白桦树森林，我是 Origa， 我是 Dave。今天我们要来讲一个关于控制狂父亲以及奔向自由与爱情的少女的故事。控制狂啊？对，我比较有兴趣啊。好哦，那我们就事不宜迟，直接开始。很久很久以前，在这片强大的国土上，曾住着一位白发勇士，叫做贝加尔。那全国上下没有人的实力和财力能够与他匹敌。他是一位严肃的老人，当他生气时，可以让海浪掀起像山一样高的巨浪，峭壁岩石都会被震碎。而他呢，有很多小弟供他差遣，有很多仆众就对了。那这位贝加尔呢，他有一位独生女叫做安加拉，她被誉为天下第一美女。他的老爸非常的爱他，但也对他十分严厉。他把他关在一个不为人知的地底下。哦，反正穷尽起来就对了。对，你不觉得这边超诡异的吗？什么叫做他的老爸非常的爱他，可是把他关在很深的地窖里？对啊，感觉就是不想让他出去啊，就是说不想让他就是去外面见见世界之类的。这超可怕的好吗？如果有谁的爸妈以爱之名对你们做这样的事情，请打113，谢谢。还是说是因为我女儿太美了，不能让她随便出去？不管怎么样，不管是什么原因，你这样子就是错的，请打113。对，马上打。怎么有人对你这样吗？没有了。好，我们继续。那老爸贝加尔啊，甚至就像你说的，不让他到地面上，不想让他看到外面的世界。那这样子的行为让美丽的安加拉悲痛欲绝，因为她非常的想要得到自由。一定的人关久都是这样啊。那某一天，一只从贝加尔领地的西边一个叫做叶尼塞的领主吧，叶尼塞的这边，他的这个领地呢，飞来到贝加尔这边。那这只海鸥就坐在悬崖边，谈论起在叶尼塞那边生活的自由奔放。当然，他也谈论到了这个叫做叶尼塞的英俊领主。那就这样子，无意间听到这段对话的安加拉不禁陷入了忧愁，因为他十分向往海鸥口中所说的那个自由自在的生活。我以为他是羡慕的。他很羡慕，没错啊。可是他同时也又忧伤，对自己的处境感到十分的悲伤。过一阵子，安加拉又再次的从下人那边听说了关于英俊的叶尼塞的相关的事迹，所以他越听越烦闷啊，就觉得好像大家都自由自在，自己一个人被关在这个不见天日的地底。所以最后，安加拉决定我自己去见叶尼塞。被酸啊，被绕跑啊。但该如何逃离地牢？如何逃离坚固的高墙呢？这时，安加拉就向众神们祈祷：“神啊，请赐给我力量吧！”类似这种。对，他就说：“啊，亲爱的众神啊，可怜可怜我吧！我被贝加尔就囚禁在这里，请赐给我勇气和力量，帮我把我关住的岩石搬开，让我逃离这些石墙。”不过他的祷告就不意外的，因为老爸是个控制狂，当然传到了贝加尔那边。我这样还知得到。所以他得知了自己宝贝女儿竟然想要逃离自己的身边啊，把她关得更紧了，并开始在邻里间帮她寻找新郎，因为他不想要把女儿送到遥远的西方。因为刚刚我说过，叶尼塞的领土是在西边，对。他表示说他知道他自己女儿的个性啊，他只要出去一定就叫很远的地方嘛。Never return。对啊，应该是这样啊。好啦，这真的是控制狂父母会做的事情，你不觉得吗？就是你从小到大，然后连你要嫁给谁，你要娶谁，都帮你决定好。那到底是谁结婚？是你结婚吗？哦，超愤怒的。而且我觉得搞不好他老爸没有关他的时候，没有，他根本不会想要去那么远的地方。根本不会啊，你就是物极必反啊。关久了就变得那样。对啊，超可怕。好了，所以最终啊，贝加尔选择了也是同样很有钱，也同样勇敢的英俊青年，叫做伊尔库特。伊尔库特，哇，
这些名字好像都很难念。因为这也是俄罗斯的名字。好，所以啊，决定好之后，事不宜迟，我们要赶快办婚礼了。贝加尔呢，就赶快派人去接伊尔库特。那先斩后奏的这件事情啊，这个时候才传到了安加拉的耳中，所以他得知我要嫁给伊尔库特，撒回，莫名其妙，所以就整个痛哭啊，恳求自己的爸爸说，请不要将她嫁给伊尔库特，因为他根本不喜欢她。可是其实这边就是有一点算是小孩的叛逆心理吧，因为你看哦，英俊的叶尼塞跟英俊的伊尔库特，其实两个的形容词都是英俊，而且两个其实你都没有看过啊，只是因为这个伊尔库特呢是爸爸选的，你就是心理上的不愿意接受这个伊尔库特，不代表伊尔库特哪里不好。有啦，还有一个比较近啊。对，而且他比较近，所以他就觉得他一定是爸爸那一派的，那我不要，我讨厌他。那叶尼塞呢？大家都俄勒第二，所以我想要他。没看过呀。对，外国的月亮最圆了。大家都同一国人。好，但贝加尔当然听不进去啊，所以他就把安加拉关进了更深更深的地底。到底有多深啊？18层地狱啊？对，可能就是他的领地够大，有很多地牢这样。所以他呢还在地牢上面扣上了水晶做的锁。这是要体现是说很难逃出去的意思吗？对，很难破解这样。好，那孤立无援的安加拉，他再次的向众神祈祷。这个时候呢，实在是看不下去的下人们，真的是看不下去了，决定帮助他。他们开始搬走在他周围的这些岩石，就是让他不能出去那些岩石吧，因为可能被埋得很深很多层，可能全部弄石头堆起来吧。我想说，你是要让你女儿死吗？对啊，确实蛮奇怪的啊。所以就这样子，新婚之夜即将到来。这一天晚上，贝加尔睡得很熟，那安加拉在下人的帮助下撬开了锁，并离开了地牢。其中一位下人啊，他就挖呀挖的帮他开拓一个逃生之路。那这个时候贝加尔完全不知道啊，熟睡中。好，通道准备好了，所以安加拉大力的撞出了这个石墙，往他心爱的叶尼塞那个地方奔了过去，就开始奔跑。心爱叶尼塞是那个地方还是那个人？人啊，没有，就是叶尼塞的领土就在西边，所以他就说好，我要往那个方向，我要去找叶尼塞了，对。所以他就开始狂奔啊！我要去找我爱的人了。很奇怪，你没看过伊啊？你哪里决定他是心爱的？对啊，没看过伊啊。好啦，我觉得以前的女生就是会有很多这种听说，然后就爱上了这个大家所叙述中的男子。因为幻想啊，听说之后就幻想嘛。对，然后就是会有很多粉红泡泡吧。应该是把所有的优点都堆叠上去了，这样。好，这个时候呢，贝加尔啊就不愧是控制狂家长，觉得事情不对，他做了一个噩梦，他就惊醒了过来。四周一片嘈杂，就是各种的噪音，他瞬间明白了是怎么回事，就是安加拉落跑了。那震怒之下，他跑出宫殿，就是愤怒的边咒骂边拿起他身旁的一块大岩石，朝离家出走的女儿丢了过去。我靠！他可以丢那么远我想说，你天蝎座吗？对啊，就是你不准逃离我，你要逃离我，就让你死，超吓人的。重点是，好啦，反正他爸有神力嘛。对，所以他就这样子，再怎么样伤到自己的女儿，也要阻止他离开自己的身边。但一切都太晚了，他没有丢中，安加拉已经扬长而去，看不到车尾灯了。正常啊，等下就想喊嘛。此时呢，要当新郎的伊尔库特啊，他迟到了，他还没有来到贝加尔的这个领地。所以说已经就是要结婚之前了，他也还没到。对，伊尔库特也还没到。就是他离这个贝加尔的领地呢，就是还有大概35英里。那我这边看大概是56公里啦。其实蛮远的，以当时候来讲。对。所以就是还没有到就对了。
那他在早晨的时候就听到远方一样是有一些非比寻常的噪音，所以伊尔库特莫名其妙的，好像也突然知道了什么。我的新娘落跑啦！奇怪，这大自然都是我的力量啊！你在冲啊，我拢知啊。原来啊，他也是透过了下人知道了英俊的叶尼塞以及对叶尼塞有所爱慕的安加拉的事情，所以他非常的愤怒。伊尔库特他决定也要在阻止安加拉的这个任务上参一个角色，他也要阻止安加拉，因为自己被悔婚其实还蛮丢脸的嘛。所以呢，他改变了他的前进方向，因为他知道往叶尼塞是哪一条路嘛，所以他就是也是算是切西瓜的方向往安加拉应该前去的方向杀了过去。要堵他就对了。对，那不好嘎仔都要迟到，但这很困难啊，因为他虽然想要切西瓜捷足先登去拦截安加拉，但是俄罗斯的地形啊，并不是那么的轻松，可以让你切西瓜的。对啊，所以他好不容易穿过了山谷的时候啊，同样的为时已晚，安加拉已经用冲100米的速度跑得远远的，他已经快要奔向叶尼塞了。我觉得那个就是安加拉奔向叶尼塞很有画面感，感觉他可能是当作在100米赛跑吧，对，就是像在什么参加马拉松之类的。因为他的那个算是长时间被囚禁的那个痛苦啊，已经胜过了他的疲累了，积蓄已久啦。一口气爆发。就这样，安加拉成功抵达了叶尼塞的领土，而他跟叶尼塞呢，就这样子幸福的度过了往后的日子。其实我有发现，好像他不是祷告2次吗？嘿，然后都好像都没有帮到他，都是一些下人啊，或是什么类似那种臣子之类的在帮他的。哦，这个其实众神啊，应该是有帮安加拉的。那他们在哪里帮他呢？我自己对于故事的解释啊，我觉得是在那个贝加尔丢出去的那颗石头，其实是一个叫做萨满石的石头。那这个萨满呢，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过一个宗教叫做萨满教，好像没听过。就是俄罗斯亚俄那边有一些少数民族，或者是像韩国那边也有萨满教。我没有办法讲得很详细，不过这是一个比较传统的民俗信仰。所以这个他丢出去的石头啊，我自己把它解释成说就是有神力护法。所以这个石头呢，至今仍在他丢出去的那个位置完全没有动。那贝加尔呢，他至今仍幻想着要追上那个逃亡的女儿。如果有人可以把那个萨满石给移开的话，那贝加尔就会跳出来追上他的女儿，并将沿途一切都给淹没，这样，因为他有神力嘛。所以等于有点像是那颗石头镇住了贝加尔去追他女儿的路。应该说那萨满石说他的可能也有神力啊，对，他也没办法移动他啦，所以他出不去了。对，那我这边呢就要来讲一下这个故事迷人的地方在哪里。因为我们刚刚讲到像这个萨满教或者是什么，其实他们算是一个传统的民间信仰嘛，所以它是在一个万物皆有灵的这种条件下所诞生的，对，诞生出来的故事。那什么叫做万物皆有灵呢？就是有点像是我们以前的人啊，会崇拜太阳啊，崇拜月亮啊，树木特别的巨大，那就是神木，它一定有神，有神力，这样才有办法这么大棵，或者是哪一条河流特别的清澈，支撑一整个村庄的重要水源的话，那这个村庄人可能都会膜拜这一条河流，之类的。然后可能就是会有一些献祭啊什么，这就是所谓万物皆有灵。那么这边呢，这个贝加尔啊，其实它是一个湖，是一个湖泊。对，那它其实呢是一个世界上最古老的湖泊，就是据研究大概有3000万年，我觉得还蛮长的，很久了啦，应该比人类的历史还要长了吧？然后它是一个全世界最大的淡水湖，就是在地图上面看得到。如果你现在打开 Google Map， 在俄罗斯那块，你也不用放大，你就看到一条长长狭长型的蓝色，那一条
那块就是贝加尔湖。这一条我特别去看了一下，确实有了，而且很明显，没错了。它只比台湾的面积还要小一点点而已，对啊，台湾再差一点就可以塞进贝加尔湖里面就好了。对，那刚刚说它是全世界最大的淡水湖嘛，那如果以不分那个咸水跟淡水的话，它是世界排名第7大这样子。那这个故事我觉得最引人入胜的地方就是它这个贝加尔湖，因为它真的太大了，所以很多周边的山啊、河流都是流向贝加尔湖，总共有336条河流是流进了贝加尔湖。那就这样，唯一一条从贝加尔湖流出去的呢，就是这个叫做安加拉的河。难怪他会逃走。那你不觉得这个真的很厉害吗？就是你看哦，一个那么大的湖，300多条都流向它，可是就是唯一一条河是流出去的，就是安加拉。从贝加尔河流出去嘛。对，所以就是因为这样子，所以才有了这个贝加尔湖与安加拉的故事。搞不好是因为这个故事之后，那个河才这样流出去的，不是因为河才有这个故事啊。以前的人也是很厉害，想说这个地方那么大，他们要怎么去整个贝加尔湖走一圈，然后发现了这个故事。还有就是安加拉的河的尽头到底在哪里？它的尽头是这样子一路跑到了叶尼塞这个地方。应该是说，你看3000多年、3000万年嘛，人类有很多时间可以去研究的。然后刚刚讲到的那个被毁昏的伊尔库特啊，它也是一条河。那刚刚我们不是说他切西瓜想要去拦截安加拉吗？所以它的那个流向啊，就是安加拉从贝加尔湖离开，一路流向了西边的1779公里的这个河流上啊。伊尔库特河呢，它就是有点从靠近贝加尔湖南边的地方呢，截了一条线，接到了安加拉那边。所以伊尔库特这个，它只流向安加拉，它没有流向贝加尔。对，它没有流向贝加尔。然后这个伊尔库特啊，它周边的城市呢，就是一个在俄罗斯真实存在的一个叫做伊尔库茨克的城市。它是亚俄那一块地方最大的一个城市。我有去过。感觉这个城市就是用这个河去命名的。对对对，就是伊尔库特，然后变伊尔库茨克这样子。而且也是因为这样才知道说伊尔库特已经追不到他，因为他切西瓜的地方真的是在安加拉绕跑的很前面的那一段。对啊，而且重点是安加拉河最后就是一定流到那个叶尼塞。对啊。我觉得针对贝加尔湖啊，它真的是太多故事，而且太多可以补充的东西，所以我觉得我要继续讲贝加尔湖。我们刚刚有讲说它面积很大，而且它是狭长型的，所以它等于是从温带地区到寒带都有，所以有时候就是可能比较靠南边的这个伊尔库茨克周边的这个地方的贝加尔湖呢，就是没有结冰的。没有结冰的。可是如果你往北方走的时候，它的冰层是很厚的。如果大家有看 Instagram 上面的照片，贝加尔湖很常被一些有名的摄影师拍一些那种冰的断层面，超级美，那真的超美的。就是说一边有冰一边没冰吗？也不是，就是一整块冰，然后超级厚。了解。然后它那些冰块大家拍起来都不一样，真的超美的。我那时候去就是也是有去那个没有结冰的地方，然后也有去有结冰的地方。然后这个贝加尔湖啊，刚刚有说它是最大的淡水湖嘛，那它的湖啊，被大家誉为所谓最蓝也是最干净的湖。那大家都说去那边那个湖水啊，是干净到可以舀起来直接喝的这样。感觉过滤的很干净了呀。我那时候去的时候，真的有人拿着那个保特瓶装水啊，要去装水。那我自己是弄手舀水起来喝，就是很透清凉这样子。冰的吧？对，应该都是冰凉凉那种。然后因为它面积很大嘛，所以它周边啊有1700多种动植物栖息在这里，而且有2/3是特有种，所以很多科学家是在这附近，就是对那些特有种做研究这样。那其中像比如说贝加尔海豹，就淡水海豹，然后还有贝加尔鲟，也是世界上唯一的淡水海豹跟淡水鲟这样子。然后贝加尔湖啊，它在1996年呢
被列为世界自然遗产。哦，世界自然遗产呢？然后我对那边的印象啊，就是我每天都在吃一个叫做贝加尔白鲑的一种淡水鲑鱼。可是呢，在我查资料的时候，发现说这个叫做 Omli 的白鲑呢，它在2004年被列为濒危物种。然后我想说，那是什么时候吃的？我是2014年去的。对啊，我想说，还是应该是说过10年，可能已经有在就是数量比较多了啦，就可以吃了啦，可以吃了这样。就可能还是还是有那种限制啊。超好吃。如果大家有机会去的话，可以吃吃看。鲑鱼界的和牛吗？它是弄那个烟熏的哦，所以我觉得还蛮不错的。好了，之后有机会就去了。好了，就这样。那我不知道我这样子讲，大家会不会就是觉得很复杂？其实不会很复杂，其实里面只出现3个人而已：伊尔库特、贝加尔、安加拉，没了。还有那个帅气的叶尼塞啊，他根本没出现啊。他在他的领土等对啊安加拉，他就莫名其妙讲，不要可以，有一个查某被照过啊。美人投怀送抱。我不差，哎呀，从头到尾都没露脸啊。最终的获利者。对啊，就是很像那一种，我根本就是局外人，但是我还可以拿到东西啊，就这样。其实我就觉得故事内容很好啦，毕竟就是一些改编的嘛。而且我觉得像他说贝加尔把安加拉关在地底下这边，就是有点在隐喻说那个河流还在山谷里面，还没有冲出那个山崖的时候，它是在地底嘛，我们地底下不是都会有很多水源嘛？对啊，那可能就是地形变动什么的，因为那个贝加尔湖周边其实都是很多山。对啊，它那边的路啊，你知道吗？沿着安加拉那条河要往伊尔库茨克的那个路啊，是 VVVWWW 的那一种上下的坡道。就是比较曲折之类的。我那时候开车的时候，不是我开车，我坐车的时候，我看那个前方的道路啊，我真的觉得一堆 W 超可怕。所以就是他们是一个很崎岖的那种山崖的地形，所以就是说安加拉终于破了这个地窖冲出来，就是有点像是说这个埋藏在山里终于冲出来变成了一条河。那可能因为地形高低的问题，它就流向了叶尼塞。对啊，对，所以我觉得他把整个这种自然环境的这些东西拟人成一个这样子很脍炙人口的传说故事，我觉得我自己还蛮喜欢这个故事的。我希望我有把它讲得很好听，是不错啊，我觉得是很好啦。那如果就是我真的讲得太复杂，或者是大家需要配着地图一起听故事的话呢，就去我们 Instagram 上面，我有附上一些网络上找到的地图，有标示说谁是安加拉，谁是贝加尔这样子，然后你们可以配着看，我希望让你们多少知道，深入其境。对对对，会觉得这个故事很厉害，会觉得自己是安加拉。然后那个石头，那个萨满石也真的就是在贝加尔跟安加拉河的交界处。难怪追不上啊！我是知道这个故事之后，我才去到这个城市，所以我在那个城市就是看的那些地方，我都觉得那个让我圣光充满的感觉。好啦，我是觉得搞不好，就我刚讲了，先有神，再有那个河流也说不定啊。是没错，只是就是说，你现在身处在这个传说故事的场景里面，会有一种莫名的感动。尤其是那个大自然的环境真的是非常的美，真的。所以我觉得贝加尔湖应该也是一个我会建议大家一生一定要去一次的地方，是必去的这样啊。其实全世界必去的地方太多了。因为像那个时候我是自己一个人去旅行的，所以就没有人可以分享这些东西。比如拍照，都要有拍照。我还有去看那个淡水海豹表演呢，超可爱的。那是有人演的，那是有人驯养的。对，有人在养，也有野生的。很可爱。好啦，就这样子。希望今天的故事大家会喜欢。我还蛮喜欢的，我自己啊。那就欢迎帮我们按下订阅的小按钮，或者是给我们评分留言。
那也欢迎追踪我们的 Instagram， 叫做白桦树森林 Once Upon a Time，或者是英文的话就搜寻 Birch Forest 底线 Once Upon a Time，就可以了。好，那我们就下一棵树见喽！下一棵树见啊，拜拜，拜拜。